今天我们给大家唱一首野狼 disco， 马红俊唱的太难听了，我先给大家唱。心里的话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那管的是真是假，轻轻摇摆，忘记中意的他，你是最迷人的，你知道吗？我唱的好听吗？你们给我打多少分呢？下面有请三哥。Baby baby， 你知道吗？心里的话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那管他是真是假，轻轻摇摆，忘记中意的他，你是最迷人的，你知道吗？三哥唱的真好听，你们喜欢吗？有请马红俊。心里的话，我想要带你回家，在那深夜酒吧，那管他是真是假，轻易轻轻摇摆，忘记中意的他，你是这么迷人的，你知道吗？俊俊唱的真难听，给他打零分。有请比比东。那么左手边跟我一起画条龙，在你右手边画一道彩虹。那么左手边跟我一起画彩虹，在你右手边画条龙。在你心口上甩一个鬼斧城，左边右边甩一脑壳。两个手指门就像两个冲天盆，直到亮少的灯球。比比东唱的四川版，你们听得懂吗？大家喜欢谁唱的呢？还想听我们唱什么歌？留言告诉我们吧。